终于等到黎明，长昼将起，明宇间的风依旧，白鸽飞舞的脚步也如此熟悉，恍如最初的相逢，那个不再回来的夏日，飘渺流云映着霞光，我不敢奢望的手足站在这长街尽头，似是一阵暖风吹拂身世的阴霾散去，你的羽翼之旁，我愿驻守万里晴空。九天双之宫，第一城最尊贵的象征，只有羽皇才能唤醒的荣耀。当他因我而苏醒，纵然我无异于那光华，一切也已不同。昨晚，我梦见什么都不曾改变。梦醒时分，长夜寂寂，窗外连星光都微茫。无论期待与否，命运之剑已在弦上。瑟维尔陛下，你我将往何处？